这个我也不认识啊。我们没看过的人，飞天松板猪，奥克哎，这个是血刃，可爱恶魔，来吧，看一下。这边我们是用洛青的，一勾套而已。带这个哎，怨灵兽甲哎，喜欢受伤的人。第一只是蝙蝠啊，我看一下会不会赢。哎，他吃到这个被禁，连 C 连这个禁武器的连 CD 都不会回。他这买了一个虚弱跟诅咒盾。对面是直接又蛮拽，他是有个疯狂实验跟早泄，他直接用早泄了。对面是血刃，血刃的话早泄好像不太一样，就是武器时间放慢一点。这个刀客比较怕早泄，那个节奏会被打断，很严重。他这边还有支眼，好猛！我看他这边戳了一波，因为讲落火嘛，他在一个支眼。两边伤害看起来，这边卡猛，他撞爆了一下。但我们这边武器快好了，还有这个火扇，火扇可以刷这个，他没有用。我说可以刷这个能量，刚刚下面那边的没打到，不过好像也没差，说不定有差哎。他下面的如果有刷到，说不定能量会满。因为他好，可是他好像不是六命的火舞。他们有那个地下那个砰三那个一大下，哇！对面出土了，我们这一局应该是没了。他诅咒盾买的也没有放到，因为他自己也在打伤害。诅咒盾感觉要移速的人才比较优势。然后这边按了一个主武器的那个大绝招，出来了，感觉这个飞天松板猪要出了，哇！还卡自己一下，这大绝招还吃不到磁铁。对，这边有一个雷盾开滑，补充吃点钱，扣钱扣钱扣钱，加钱加钱。对面已经到网了，他走下面撞红色灯笼，他其实可以跑很快，因为他后面两张卡一个是紧急那个急速转化，他这边直接硬贴 ，OK。来到网了，诅咒都按下去了，对面卡住了。然后这边是葫芦跟这个转化24秒，这是三颗小葫芦献祭用，不知道这诅咒盾有没有阻到啊？对面刚刚已经打了75%，25%消耗了25%血量。他按了个诅咒盾，他先直接放一个支眼，然后主武器大绝，你看有戏吗？他这边还有很多东西可以按，他还有个刀，我这fuck you！哦，妈妈咪呀、啊！哦，自研的最后刀也没出来，妈妈咪呀、啊！哇、哦，赢了！哦，赢了！他这个诅咒盾应该用的蛮好的，他卡掉人家大部分的伤害。